一些互动。那一样，我们也是会做一些小小的社会服务，促进大家的这个互动。对，那主要它也是一个跟外面交流一个很好的机会。像，对，那时候我们还有邀请到这个嘉北团的团长跟我们分享他跟母社的互动关系，那告诉我们说如何跟母社要钱。不是要钱，告诉我们如何跟母社学习到更多的东西。对，那我们在会后呢，也有去桌游同乐一下，让大家感情更好。好，对，那再来另外一个就是，我知道很多在座很多的新生，其实上了大学就是希望有一个就是会对大学有比较美好的幻想。那这个部分呢，就是你上电视最好的机会。这个大概是在去年12月底的时候，那也是我们团的一个灵魂人物捅出来一个篓子啊，他不晓得在什么样的状况下，就是跟可口可乐的某叉叉长还是什么，可能去睡了一晚，还是发生什么事，然后结果我们就接到了这个 case， 对，然后我们就去近距离的接触这个 open 奖的气球，对，那就是我们辛苦团员当时有这个照片。好，往下，对，那大家应该有看到那个牺牲者是谁吧？好，往下，对，那因为这个学校的这个行事历呢，都有期初跟期末。那这个到期末这个时候呢，通常大家在这个时候是最倦怠的时候，因为学生呢会包括什么课业啊、社团啊，还有一些什么三角关系搞不定的人，到这个时候都会变得非常的疲累。那疲累之后呢，为了要振奋大家的精神，那希望大家期末考的欧趴，所以呢，我们就有一个资深团，他自告奋勇要告诉大家说，如何在5分钟之内学会钓虾。对，那左边这位呢？左边这位就是鄙人在下我。那当初我花了5分钟的时间，我不确定我是不是真的学会钓虾，但是我记得我当天第一次钓虾，但是我总共钓到3只虾。那这3只虾，虽然其中有一只是旁边的菲菲送我的，因为我在那里弄钓了，弄实在太久，所以最后决定就是把裙子拉高一点，然后他就送我1只虾。对，那就是当时候的这个状况往下。对，那左边、右边呢，这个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成品啊，所以其实也是蛮可爱的。那我知道我们的母社高雄灯塔母社也有一个阿口相当的喜欢笑声，对，那我们欢迎呢，下次他可以跟我们一起同乐，对，好，往下，对，那这个炉边的话呢，不好意思 ，uncle Q 到你了，就是他后来，但我们其实，在活动检讨部分呢，我们会以一个比较轻松、有情绪宣泄管道的一个方式，对，那个时候我们是在 KTV 啦，对，那大家有谁都可以看得到。往下，那另外呢，除了我们自己团内的活动，还有地区的活动，还要告诉在这里的新鲜人是，其他团的活动其实也都很有趣，而且其他团的活动，你去参加这个活动呢，你除了可以检视你自己办活动的一些缺点，或者是你也可以去看看别人办活动的方式，或者是他们的传统跟你有什么不一样，那他们的流程或者是他们人员的安排，那他们节目是怎么样走的，那其实对大家都是蛮有帮助的。那这个是我们去参加这个中心团的一个皮文讲座，大家是不知道皮文是什么，对不对？参加福星团再告诉你。对，好，那这时候是我们当初有一个人格特质分析啦，对，那其实是一个蛮有趣的例会。好，往下。对，那我们除了参加这个中心团的活动之后呢，我这边只有抓几个啦，所以如果不小心漏死掉的团，我在私下好知道。对，然后。这个我们那时候参加是史上最潮的这个东北团，然后他们那时候办一个这个服务的活动啊。那我们感谢每个团员威力，因为他是那个喜憨儿基金会的一个社工，对，因为他那时候特别跟我们分析，有说社工跟志工有什么不一样。对，那他那时候告诉我们这个餐厅的运作啊，以及这个基金会的一些状况。对，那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很好的学习了。好，往下，对。然后上学期就这样平安的度过了，感谢这个飞天小女警的努力。那到了下学期，我们一样是也有期初期末。那一开始的时候呢，也是有团员，就是大学生就很喜欢翘课，第一堂课都不来学校。对，那为了要让大家来学校之后上课不会睡着，然后可以认真的听讲，我们发明了一个例会。这个例会呢，就是想办法刺激大家的这个脑细胞。那这个刺激者呢，我要在这里非常感谢我们的亲家赵成先生，对，因为他那时候还带大家如何就是玩了一个很恐怖刺激的这个狼人游戏，对，那预知详情一样，就是参加辅青团。好，往下，不好意思，往下，谢谢。好，对，那这个是地区运动会，那这个是还有跟就是比较跨地区的，那时候有台南的这个成大辅青团，还有那个嘉北他们，对，那时候是一个
比较另类的这个运动会啦。对，我们用了一些比较奇怪的这些肢体活动。对，那我是觉得是一种不一样的体验啦。对，大家不妨也可以去试试看。往下。对，那这是我们那时候的一个闯关大对抗。那跟其他地区不一样的是，他们的这个，因为每个地区也会有每个地区的风格啦，所以其实你跟其他地区一起出席活动的话，你一样会有很多不同的体验。那你也是培养你如何在5分钟之内，黄金5分钟之内认识别人，那跟别人攀上关，不是攀上关系，跟别人有更深一步的认识，对，然后有更多的这个交流，对。好，往下。好，那接下来就是因为学校的关系，学校都有这个传说中的园游会。这园游会呢，就是骗钱最好，不是骗钱啦，就是团内的一些小外快。那时候呢，我们卖了一些可爱的小盆栽，就是想要吸引一些比较单纯的人，对，然后骗钱这样子。但是呢，我们的 uncle 其实是会演的，因为现在这个 friend 我们已经不管他的意愿，我们都要叫他干爹了。对，他那时候一口气买一大堆，对，让我们非常感谢。讲他校长当时也有来，好。我就是被骗的那个。你是会演，会演这个会演。好，那当然，阿口其实也没有被骗。我们拿来这些资金，其实我们就是做社会服务活动。你看，我们接下来马上就摆这个社会服务的页面，够聪明吧？对，不是够聪明，我们真的有做。我们后来那个资金真的有拿去做这个。那这时候是我们在那个北苦山的一个老人活动中心，因为我们去年的时候啊，不能说去年，对我来说是去年，但是其实是前年的事了。前年呢，我们大柜子团长所做的是一个小孩子的育幼院的这个活动。对，那我们就是想说去年来换口味，所以我们就是去跟老人家互动一下。那我们发现老人家其实这个人老但是心不老啊，所以我觉得他们在活动起来其实也是蛮有活力的。那我们那时候跟他一起创作了一些丝画的一些纸袋的制作。对，那其实我们觉得老人家也是还蛮有创意的。对。那接下来就是我们的这个福清年会。那年会的话，就是主要是一整年地区的这个庆祝。那一样会有很多团去共襄盛举，那是当时的一些状况。对，那因为那时候的地区代表神父长特别安排一些热舞啊，就跟我们今天一样。对，那因为那时候通常都会慰劳一些，不算慰劳，就是没有辛劳但也有苦劳的一些团长。对，往下。对。那这个呢？这个我要特别讲一下，因为这其实不太算是我们的团务活动，但是为什么要拉出来讲呢？因为这算是我们团的一个 bonus 啊。因为刚刚那个我们的那个团长也有讲，我们常常出现在一些神出鬼没在这个讲习会，那所以我们就常常会这个讲习会的执行长呢会花一点小他那个庞大财产的冰山一角，稍微慰劳我们一下。对，那个时候是我们跟他一起去出游的一些小状况，对。对，然后那。一样，我们也会去参加一些友团的团庆。往下，这边照片大家稍微看一下就好。这个就是史上最吵东北团，有吧？谢谢啊，团吧，谢谢。哎，听到东北团怎么没有掌声鼓励一下？东北团。这个吗？我就不要评论了啦，大家自己心里有数，对不对 ？AP 还是要再跳哦。啊 ？AP 来下一张。好，那这个是我们参加成大团，就比较跨地区的，对，那他们的。受赠方式其实也跟我们不太一样，大家有兴趣其实也可以去看一看。对，往下，对，那这个时候呢，这是我这一年中最开心，我一上任就开始想的事情。对，就是还没开始工作就想退休啊。这个时候呢，我就是非常放下了心中一块很大的石头，那是我满1周年的这个团庆。对，我就终于陷害了我们的小 Grace。对，往下，往下。没有吗？应该还有一页。对，这 logo 要秀一下啊。这是我们国际商业地区高雄灯塔社辅导之国立高雄大学扶轮青年服务团的团徽。对，那请大家最后多支持。那我们谢谢 IPP 学人为我们大家带来幽默生动的回顾。